解放军为期三天的环台军演结束后，大陆方面仍动作频频，央视陆续释出演习画面，解放军徐州舰上记者甚至可以直接看到花莲的山脉及建筑物。现在是4月10日的上午，顺我手指方向已经可以看出台岛花莲地区的岛岸线，绵延起伏的山脉以及上面零零星星的建筑物。据央视军事频道报道，东部战区海军数艘舰艇在完成战备警巡以及联合利剑演习之后，11号持续在台湾周边海域展开实战化训练，派遣徐州舰在台湾以东海域执行战备巡逻任务，西安舰则在另一海域进行导弹超视距对海打击训练。除此之外，大陆12号更宣布，从16号到18号，以从事航太活动为由，在台湾北方划设禁航区。中共他所发布的这个禁航区，在16号到18号，这属于公情。那它主要的内容，据我们所从攻击面去看，它是以这个航太的活动为主。对此，国防部指出，可能是航太或卫星用途，但仍会持续监控。交通部也发表3点声明，谴责大陆在多条国际航线上划设警示区，限制往来航班飞航时间长达3天，除了对飞航管理造成严重影响，对往来航班安全与权益也产生重大冲击，更为台北飞航情报区带来不必要的飞航风险。交通部说明，经过抗议后，大陆民航部门航太活动时间改为16号上午9点半到57分，共27分钟。但即使军演已经结束，台海两岸情势依旧紧张。有军事迷网友声称，共机遭驱离时竟对我军开枪，有种开火不然挨揍。西南空域高度6000公尺的中共军机，注意。进入我空域，影响我非常安全，立即核准脱离。有种开火不会拉断。然而，律师张怡发文指出，将影片稍微放慢听就能发现，录音内容应该是有种开火控雷达照，并非网友所说的挑衅。张怡呼吁大家不要造谣，也有网友提出警告，表示通常战争都始于误会。记者李静综合报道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，还有富含胶原蛋白，还有黏多糖、低脂肪的高蛋白，肉质鲜嫩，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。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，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。